大家好，我是曹峰，现在去修一台空调啊。客户说去年才买的新空调，用了1年还不到就坏了。一般新空调都是有保修的，但客户说这台空调还找不到保修的人。我们一起去看一下到底是怎么回事。就是这台空调啊，看它品牌就知道为什么没保修了，原来是一台杂牌的。这种空调一般都是卖家负责售后，如果卖家店不开了，那这个空调就没保修了。现在这台空调的故障是开到16度也一点冷气都没有。这个是它的外机，现在也没有工作啊，但是摸了下外壳非常的烫，估计应该是压缩机热保护了。维修的时候经常遇到这种情况啊，明明空调已经坏了不冷了，客户还非得开起来，实在想不通啊！你开起来既没有效果，而且又费电。我们先把这个塑料盖给它拆开，测一下压缩机的组织，看是不是通的。这台空调压缩机的接线端子是1跟2。接下来用万用表测一下这个1、2号接线端子，也就是压缩机的绕组，看是不是通的。如果测量没有反应，那说明这个压缩机保护器已经跳开了。测量没有任何反应啊，压缩机的保护器已经跳了。压缩机热保护的原因有很多啊，比如制冷剂泄漏、散热不良等等。像这一台空调装起来1年不到就出问题了，那制冷剂泄漏的概率会比较大一点。先把这个压缩机的火线拆下来，然后再重新上电测试一下。因为之前过来的时候看这个外风机也没有转，我们给它重新上电开机，看一下外风机到底工不工作。重新上电开机之后，发现这个空调外机的风扇依然不转。接下来测一下这个外风机的供电，看正不正常。看了下这个电路图，外风机的火线是3号端子，测量3号端子的电压有，但是偏低啊，只有180多伏。那这个空调热保护的原因就很明显了，就是因为电压偏低，电压低，压缩机的工作电流就会变大，那么压缩机就容易出现热保护。压缩机的保护器相当于一个自恢复保险丝，之后会自己跳回来，但是外风机就是电机里面的保险丝，它是一次性的，所以说这个客户一直插着电用，最后导致这个外面的风机也烧掉了。测了下房间其他的插板，也是电压偏低。这个房间是一个车库改的出租房，这个是它的分表，我们测一下这个闸道的径线，看一下电压是不是正常的。测量电压也是偏低，那就是径线的问题了。这边径线走过来，然后从这个洞里面穿出去，在外面的话看一下，就是这个位置啊，穿出来之后，这个线一直走，就不知道走到哪里去了。这条线还挺长的，这种情况大概率应该是前面哪个接头位置接触不良导致这个电压偏低的，这个就得让房东自己去找电工重新把线给它弄一下。断电等了一会儿，我们再测一下压缩机跟风机的组织，看压缩机的保护器有没有跳回来。现在测量压缩机的线圈已经正常了，保护器已经跳回来了。再测一下风机的线圈，依然是没有反应的，这种情况是风机里面的保险丝已经烧断了。把这个空调外机拆开，又检查了一下，发现了一个新的问题，而且还比较严重啊，就是这个湿通阀。湿通阀铜管这边有磨损的痕迹啊，很明显是被边上这个支架给磨到了。它这个是设计问题啊，因为这个湿通阀工作的时候它是有晃动的，再用一段时间，这个铜管被边上的支架磨穿了，就会导致制冷剂泄漏，出现不制冷的问题。给客户报了维修费，红黑黑，最后客户不修了，原来是这位客户朋友的房子。他说租给别人才400一个月，才租进来又得修空调又得改线路，觉得不划算啊，就让租客自己解决。因为是老客户叫我过来的，也不好意思收上门费，所以这台空调1分也没赚到。